呀，李平啊，你今天在家里啊？没出去啊？今天没有，没出去。我看你们买花生油是不是？我也有一些种了好多花生。你们帮我卖一下好不好？辛苦了，先喝点水吧，满头大汗的。媳妇，我们这个花生也晒了5、6个太阳了，也晒干了。我们要么明天拿过去把它榨掉吧，这批花生。那我们明天就去把这批花生榨掉吧，因为我们上次榨了一批花生油哈，很多粉丝都已经收到了。反馈过来说我们的花生油特别的好吃，特别的香。哎呀，问我们下一批花生什么时候去榨？那我们决定了哈，就明天拿过去榨掉。明天就去榨油。哇，二哥，你看今年的下半年，你看第2批花生，粒粒饱满，非常的大个，晒得相当的干了。看这个花生特别的饱满。香不香？香，大家看这个花生，一粒都是饱满的。看着这个花生小小个啊，但是里面的肉特别的大。干了，干了，可以。跟吃熟花生一样的。可以榨了。你看，一粒都饱满，都是很饱满。呀，李平啊，你今天在家里啊？没出去啊？今天没有，没出去。我看你们买花生油是不是？我也有一些种了好多花生。你们帮我卖一下好不好？也可以啊。可以啊。你种了多少啊？有一些是也有好多袋吧。好，大家都是说要自己种的花生，也有就更好了，我们就多一些，让大家都能吃到好的花生油。这个是我堂嫂，好他家里今年也放了地种了，也是大丰收。也有7、8袋。也种了好多哈。种了好多。7、8袋。好，先做一下，堂嫂来，嫂子先做一下。做一下，我拿点那个好东西给你吃。这么客气。来，这个是新鲜的哦。刚刚从那边收到的哦。今年是刚刚出来的。现在家里很忙哈。我前段时间看你们在翠果林，那个怎么样？那个老板拿到钱没有？现在拿这么快？不要冬天才能拿钱。那可能到农历那过节时候，8月15吧。8月15，快了。来尝一下，堂嫂来。好，谢谢啊。来，二哥你也吃。没吃。吃。老妈，大哥来尝一下来。这石榴好甜。这个石榴也甜哈。来尝一下看看。嫂子，明天那我就反正明天我去榨油的时候，经过你家门口，直接到你家里把花生装箱一起去榨油。好吧，那就谢谢你们2个人哈。榨的多少就多少哈。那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？不用，我相信你。
哇，这么香啊！啊，这就是吃熟花生样的了。太香了。好香啊！大哥，别，是，肥子，妹妹做的很香的。哎呀，哎呀，不抢啊！